有缘人，今天我们来谈一谈钱。当你看到这个视频时，就是金钱在对你招手。如果你选择无视，小心以后钱都不来找你了。正确的做法是认真听，按个赞，然后留下一句接财守财，这样钱自己就会找上门来落。说到钱，相信大家都特别有兴趣吧？赚钱这两个字总是让我们充满干劲。当然，我们也常常看到或听到因为钱而起的纷争、对簿公堂，甚至生离死别。但也有因为钱而生的义气、情谊。钱其实并不是坏东西，赚钱也没什么不好，重点在于我们怎么看待钱，怎么赚钱，以及能不能看透钱背后的道理。人当然不是为钱而活，但自古有句话说，君子爱财，取之有道，用对的方法去赚钱，钱就只是个工具而已。如果我们想用好这个工具，首先就要搞清楚钱到底是什么，从哪里来的。今天我们的话题就从钱这个字开始说起。这影片可能有点长，但如果你能耐心看完，相信你会离钱更进一步。如果现在没时间，别忘了按下订阅和收藏，以免将来想找的时候找不到了。说到钱，今天先扯点题外话。其实，要了解一个字的真正含义，我们必须回归正体字。正体字不仅美，而且隐含天机。有些人说简体字便于扫盲，但实际上不是这样的。孩子学字都是从山川河流这些自然景物开始，渐渐透过阅读接触更多汉字。汉字不是符号，而是图画，画越精细，越能让人过目不忘。像藏字并没有简化，却不妨碍我们认识。而另一个与藏有关的字藏，代表人体脏器，是存放精气神的地方。这样的写法很容易理解，对文化内涵的解释也更到位。我们可以从字里行间看到整个民族的品性和智慧。然而，一旦简化成心脏，却很难从中找到这层意涵了。汉字是有能量的，这种能量会影响我们的民族性格。写什么样的字，我们就会成为什么样的人。从汉字的演变，可以看到文明的兴衰，这真是可惜呀。回到正题，让我们再看看钱的小篆。从小篆的字形来看，钱的左边是金，右边像两把刀，刀光闪闪的，仿佛为钱财而战的武器。说文解字中提到，钱原本是战国时期的文字，最早是指田间的农具，后来才有了钱财的意思。钱字的结构正好展现了神明传给我们的智慧。金戈可以带来便利，但如果不懂得钱的本质，也容易被刀伤害。所以呀，别被钱迷惑，也别被刀所伤。或许这就是钱这个字里隐藏的天机。那么我们到底该如何用钱呢？说到这，就不得不提一个唐朝的大人物张说。他在唐玄宗时期当官，封为燕国公，3次出任宰相，混迹官场40多年。然而晚年的他却写了一篇奇文，叫《钱本草》，为人们开出了一副用钱的药方。他写道：钱味甘，大热，有毒，
能让人延年益寿，容颜不老。钱善于解决饥寒问题，遇到困难时，他能帮忙化解，迅速见效。钱可以帮助国家稳定，却也可能腐蚀清廉之人，让贪婪之人陷入其中。张说认为，最好的用钱方式是均衡，如同池水的寒热要均匀。如果钱用得过头，不守原则，会伤害人的精神。钱这味药没有固定的采集时间，如果随便乱用，就会带来灾祸。钱要积攒一部分，也要适度的散财，这样才符合道。不把钱视为珍宝，这是德，拿与给的平衡是义。不该拿的钱不拿，不贪心，这叫理。用钱救济众人，这是仁。钱要用的适当，才会有福报，这是信。他说，要懂得取与舍，知进退，这样用钱才能够延年益寿，不伤害自己。所以用钱得当，讲求道、德、义、礼、仁、信、智，钱自然就能带来福气，让人长寿无灾。那么钱到底是从哪里来的呢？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是因为自己聪明、有能力或勤劳，这些确实可能是原因之一，但其实只是小部分而已。真正来说，一个人一生的钱财往往取决于福分。其实对大部分人来说，钱的多寡在出生那一刻就已经注定了。有人说，孩子来到世上是带着财运的，从出生到老去，我们花的钱都是命中注定的福分，这也就是所谓的天生人、天养人。因此，有人一出生就在富贵之家，有人却出生在贫寒之地，这都是福分所致，当然也涉及因缘和选择，这就更深一层了。值得一提的是，有钱并不一定就是好事，没钱也不一定就是坏事。毕竟，人活着不仅仅是为了钱和享乐，还有许多更重要的课题。说到这里，不禁想到一个故事。据说唐朝时，新平县有位官吏叫裴璞。他去世后，有一次他的姐夫华元在路上遇到一位武官，身后带着很多随从。仔细一看，那位武官竟然是裴璞。华元惊喜地问：“你不是已经去世了吗？怎么又当上了武官？”裴璞告诉他：“我现在的职务是西川的刷略使，专门负责掌管人间的财物，一切金银财富的增减都在我的管理之下。你要知道，人的一饮一啄都是命中注定的，更何况是钱财呢？每个人的财运都有记录在案，如果一个人超出了命中应得的财富，这些多余的钱就会被刷略掉。如果有人赚到了超过命定的钱，可能会以各种方式失去它，比如挥霍浪费、遇到灾祸、投资失败或医疗花费等等，这些损失都是我这个刷略使来负责的。人们勤劳工作得到的，也只是命中注定的那一部分，多一分也拿不到。倘若懒惰不努力，连那应得的也可能失去。世间唯一能增加财富的途径，就是行善积德，这样才能增加自己的福报。说完，裴璞便消失了。这个故事让人明白，名利、金钱乃至人生的祸福，其实都是有因果的，
皆在天理的安排中。上天对每个人都是公平的，唯一衡量的标准就是福分大小，而这福分也取决于自己过去的积累。所以不必怨天尤人，也不该心存侥幸或贪念，妄想不劳而获，否则不仅无益，还可能招来罪孽，最终只是看着钱从身边流过，反而增添忧虑和恐惧，甚至失去更多。表面上看起来很精明的掠夺，最终不过是一种愚蠢罢了。说到这里，让我想起一个故事。那是隋朝末年，太原有一位书生，家境贫困，只能靠教书为生。他家靠近官府的仓库。有一次，书生溜进仓库，看到里面堆满了几万贯钱，忍不住就拿了一些。就在这时，一位手持长枪、身穿金甲的人出现了，对书生说：“你要钱的话，可以去找尉迟恭，让他给你开个字条，这里的钱是他的。”书生听了后，开始四处打听尉迟恭，但怎么也找不到。直到有一天，他在一家铁匠铺里听说有个打铁匠人叫尉迟恭。书生走进去，看到一个赤膊、满头大汗的壮汉正在打铁，这就是尉迟恭。书生等到尉迟休息时，上前拜见，说：“我家贫困，听说您富有，想向您借500贯，不知可否帮忙？”尉迟听了，不禁一头雾水，觉得书生在侮辱他，生气地说：“我是个打铁的，怎么会富有？你是不是在开我玩笑？”书生也不多解释，只请尉迟可怜一下他，随便写个字条就行了，将来自然会明白。尉迟无奈，只好让书生自己写。字条上写着今付某某500贯钱，写上日期后，尉迟才勉强签了名。书生拜谢后，拿着字条离开了。尉迟和徒弟们拍手大笑，觉得书生荒唐可笑。书生拿着字条回到仓库，又遇到那位金甲人，把字条给他看。金甲人看了，笑着说：“可以。”便让书生把字条贴在房梁上，并允许他取走500贯钱。多年后，尉迟恭因辅佐唐太宗李世民，立下赫赫战功，成为一代名将，并在解甲归田时获赐一座尚未开封的财库。尉迟的部下打开财库清点时，发现少了500贯，正要责罚守库人，却在房梁上发现了当年自己签的字条。尉迟这才想起往事，连连惊叹不已。他派人悄悄找到书生，书生将当年发生的事一一告诉他。尉迟感激不已，重新赏赐了书生，并将库中财物分给旧日的朋友们。这座财库其实早在尉迟还是打铁匠的时候就注定是他的。书生取走的钱看似偶然，却是必然，这一切其实早已注定。很多事情看似偶然，却都是命中注定，只有人不知其中因果，才觉得是偶然罢了。无论我们是否相信，钱财确实与一个人的福分息息相关，而这福分又从何而来？答案就是德行。厚德载物这句话我们常听，但是否真正理解了它的含义？如今我们谈到传统文化或中华文化时，往往以研究西方哲学的思维去剖析，却忽略了其中的本质，
这无疑是南辕北辙。中华文化的精髓并非哲学，而是揭示天地万物和生命的真实样貌与运行规律。什么是真相？就是事物的真实面貌与规律，是实情。现代物理学研究宇宙，发现宇宙中有 95% 的暗能量和暗物质，但这只是用科学语言描述的。宇宙的概念极其广大，远远超出我们现有科学思维的局限。人类无法跳出这个思维框框，自然难以理解天地的真谛。中华文化的本质，则是以另一种语言体系，告诉人们我们现在探测不到，但实际存在的暗能量和暗物质究竟是什么。它揭示了在我们所见的表象背后，真正主宰和制约的因素。以金钱为例，钱只是表象，那么决定这个表象背后的东西是什么呢？就是德。德是一种人类科技无法探测到的物质，却客观存在，对宇宙的运行、人类社会以及我们的生活都有着绝对的影响力。这也是为什么有厚德载物的说法。如果想要拥有更多金钱，那就要有承载这些金钱的德行。如果德行不足，财富往往会成为祸源，福分会变成灾祸，甚至严重到会损失生命。在我的经历中，见过太多这样的例子。那些曾身家数十亿的企业家，或位居高位的权贵，一旦时机到来，往往是一夕之间风云变幻。正所谓眼见他起高楼，眼见他宴宾客，眼见他楼塌了。中华文化中讲究守本分，知道自己的德行有多少，才知道什么事该做，什么事不该做。比如在乡间盖房子，有经验的老人会说，这房子咱们压不住，这其实就是一种智慧。他们知道在做事前，要先衡量自己的德行是否足以匹配这样的享受或财富。有些人不相信这些道理，硬要往前冲，结果往往是自找麻烦。就像一个孩子只能举起5斤的重量，却被放了一块200斤的石头在头上，结果只能是被压伤。所以，如果真的想要财富，应该先从德行上下功夫，这才是正道。古人的智慧中常提到先慎乎德，有了德行才有仁慈，有了仁慈才能拥有土地，有了土地才有资源，有了资源才有财富，财富的运用才会有效果。德行是根本，而财富是末端。若轻视德行，反而重视财富，那么就会对百姓造成剥削。君王若贪图聚财，百姓就会离心离德；君王若不过度聚财，百姓就会纷纷归附。康诰中说，唯命不于常道，意思是好的德行才能得到命运的庇佑，没有德行就会失去它。楚书上也说，楚国无以为宝，唯德行以为宝。在古人的观点中，流亡者唯一的宝贝就是仁义。许多时候，我们看待人事物总是只看到片面，或者从一个短暂的时间维度去看，因此只看到了开头，却看不到结尾，无法真正理解因果和天意，最终走到悬崖边，才发现自己只是运气不好。事实上，这只是智慧不够而已。中华5000年的历史，足以让人看清许多事。
历史中无数的故事为我们展示了不同选择和其后果。当今的历史教科书往往把历史当成一部年代记，或者是劳动人民与统治者的对立史，其实并非如此。历史就像一台戏，神明慈悲地演示人类社会中的各种事件，让人们明白每个选择对应的结果，这样我们才能在当下做出更智慧的选择。在中国历史中，有商圣之称的陶朱公范蠡3次散尽家财，又3次重新积累起财富。为什么？因为他懂得财散而聚，有德行，则人自然而然会靠拢过来。陶朱公用他的一生向世人展现了真正的取财之道。与陶朱公相对的是晋朝武帝时期的富豪石崇，他奢华无度，烧蜡烛取暖，铺设50里长的锦布帐篷，家中的珊瑚树珍贵无比。最终，赵王司马伦掌权后，军阀孙秀大白天带人闯入石崇家中，洗劫了他的财物和侍女，甚至还将石崇全家数十口押到刑场处决。这个结局让人唏嘘不已。许多人觉得历史只是历史，与自身无关。然而，当类似的情况真实发生在自己身上，才恍然大悟，古今如一。当今社会中，人们往往只看到别人风光的一面，而忽略其潜在的危机。古人的智慧从不欺人。另外，赚钱也涉及天意，懂得天意比仅仅理解天象更加重要。天象不断变化，层层相扣，不仅仅是3元9运那么简单。若只看眼前的小天象，而忽视更大的天象，最终还是会吃亏。因此，我们要看懂天意，这是一种更高层次的智慧，能引导我们不为短视的利益所迷惑。在中国文化中，经常提到俭这个字。诸葛亮在《诫子书》中提到俭以养德。俭不只是节省，更是一种克制。通过约束自己的行为，不至于失德。俭的本质在于衡量自己的能力和需求，适当且恰当的使用资源。这与现代所鼓吹的提前消费、刺激消费截然不同。过度消费往往会让人陷入债务困境，一生都难以解脱，最终成为金钱的奴隶。古人有足够的智慧，明白人活着不是为了钱，钱只是一种工具。重要的是找到自己生命的价值，做该做的事，妥善处理与金钱的关系，过着细水长流的生活。在平凡中，更有时间来修养自身。因此，中国文化自古就有安贫乐道的精神。古人不认为人应该成为金钱的奴隶。比起赚钱，更重要的是让生命富足，找回自己的天命，追求与道合一的境界，这才是真正的富足。因此，古人更愿意将时间用来修养生命，而不是为钱劳碌。他们追求生命的丰盛，让生命之花绽放得更美好。我们在古人的建筑、服饰、器物中都能感受到这种超然物外的气度。唯有放下对物质的执着，才能创造出真正的美。如今，许多家庭和年轻人受所谓专家的建议影响，
随着潮流去贷款购买房车，提前消耗了自己后半辈子的福德，甚至可能早已透支了一生的福分。结果，这些人不得不背负巨额的债务，难以脱身，亲手把自己送进了债务牢笼。近期，我们常见因为还不上贷款而走上绝路的悲剧，这是非常可惜的。人应当有智慧，懂得分辨，而不仅仅是一味依赖专家的话语或政策风向。很多人认为，听专家意见，跟随政策风向就是聪明的选择，但我们是否该反思，这些建议究竟是为谁服务？也有人认为，年纪、地位、资历或拥有强大的后台，便能看透风险，精准把握时机。然而，无论年纪多大，地位多高，若始终陷于这种思维中，最终还是会吃亏。因为我们往往高估了自己的判断力，而忽视了真正决定一切事物走向的是天象，一种超越人类智慧的规律。财富的来去不是人所能完全掌控的，当天象变化时，必然影响到财富的流动。在面对财富和决策时，真正有智慧的人会观察天象的变化。这是因为决定世间万物的根本法则是天道，而这种法则在时间场中展现为天象的变化。学会看天象，才能真正掌控财富流向。在谈天象之前，我们需要了解3个基本认知：一、虚假之物必不长久，唯有正道才能长存；二、无德之人，即使暂时得利，最终也必凋零；三、短期的现象无法代表长期的规律。回顾过去20年，金融、经济和房地产被视为快速致富的行业，许多学校纷纷开设这些相关专业，优秀的学生也纷纷投入金融、会计、土木建筑等领域。然而，有一个关键问题，在我们的历史中，金融与建筑的概念与今天并不相同。如今，金融和房地产更多成为钱生钱的工具，一种撬动资本的杠杆，而不再纯粹是为了满足人们的生活需求。房子是为居住而建的，用来满足生活的需求，这才是真正的存在价值。而超出这个用途的炒作，则是虚假之物，而虚假的事物最终必然破灭，因为它不符合天道。这不是人力所能掌控的，也无法违逆。因此，在古代，当天降异象，帝王都会反省自身，向天祈求宽恕。如今，许多人不再相信这些规律，但随着时间推移，大家会看到天道规律的无穷威力。在中国文化中，最有智慧的人都是能够探察天机的人，让自己的言行顺应天意。正如刚刚所说，虚假的事物绝不会长久。其次，因为这些虚假的行业本质上是为了攫取超出本业的金钱利益，这种状态自然会损害许多人的利益。而伤害他人就意味着损德，一旦德行耗尽，覆灭就不可避免。第三，判断一个行业或一个人的状态是否能长久，关键在于是否符合天道。天道崇尚善良，崇尚真实，若违背天道，即便一时光彩夺目，也终究是昙花一现。
若把这短暂的繁荣当成长久的规律，就会大大受损。我们的先人早已以守株待兔这个成语提醒世人，不能因为一次偶然在树下捡到兔子，就将这当成永恒的规律。真正的规律是洞悉天命，了解天道，并在此基础上踏实地做好自己该做的事，勤恳耕耘自己的领域。例如提前贷款买房，这其实是基于未来一切都如当下般稳定的假设。中国有句话叫30年河东，30年河西，意指世事变迁，未来或许会变好，或许会变坏。这些变化受2个因素影响，一是个人的生命状态与天道的契合程度，二是整个环境的德行状态。不了解环境、地势，不清楚自己，往往容易做出错误的选择。近期，许多人讨论3元9运，这或许可以在某个层面上解答我们当下如何看待金钱与使用金钱的问题。3元9运是古人根据小宇宙运行的规律，划分时间的一种方式。智慧的人应能顺应天时，察觉天意。古人将20年划为1运，3个20年为1元，每元包含3个运，形成3元9运的循环。每元60年，3元合共180年。古人之所以这样划分，是因为天象的影响。以太阳系9大行星为例，土星与木星每隔20年会相会一次，60年则与水星相会一次，180年所有行星会位于太阳同一侧，形成9星连珠。这种天体运行的规律不变，因此古代天文学家根据此规律划定了3元9运的时间体系。此外，北斗七星及辅星、右弼星的运行，也与地球上的自然现象及人事吉凶暗合。在每个20年中，皆有一颗星主导其运势，影响着人间的变化。那么3元9运究竟能带给我们什么启示呢？以2024年为节点来看，前20年属于艮土运，因此与土相关的房地产行业蓬勃发展。然而，既然是运，就会有变动，经历常驻坏灭的循环，从稳定期到衰退期。从2019年开始，房地产进入大幅下滑阶段。若仍依循就有规律投资房地产或贷款买房，损失将不小。对于以居住为目的的购房者而言，若以30年贷款周期对应20年运期，结果其实已显而易见。许多人在2023年仍无法看清房地产的真实走势，只见到许多大企业纷纷倒闭，却未意识到这是天象变化的必然影响。对我们大多数人来说，往往是在经历损失之后，才不得不接受现实。但如果能更理性地看待世事，不基于一时的利益，不随波逐流，或许我们的生活会大有不同。今天讨论3元9运，只是小天象下的变化，用以说明一些道理。小天象也受到大天象的制约。对我们而言，比看懂天象更重要的是看懂天意。天象随时在变，层层相扣，上层制约下层。因此，真正的天象变化并不仅仅是3元9运这么简单。若我们
只看小天象，而忽视更大的天象，终究难免受损。那该怎么办呢？就是要看懂天意。天意是不变的。尚书有言：做善，乡之百祥；做不善，乡之百殃。无论天象如何变化，天意永远偏爱善良之人。内心善良、公平公正，心中有道义有原则，真诚宽大之人，自然能顺天而行，逢凶化吉。而若心中缺乏道义，为了金钱不择手段，自私自大，即使看透所有天象，最终也会因德行不配而遭遇挫折。最后再讲个故事，这是来自国语中的一则故事。某日，窦居拜见令尹子长，当时的宰相，与他交谈关于储蓄财物和聚集马匹的事。回来后，窦居对弟弟说，楚国恐怕要灭亡了，否则令尹子长难逃灾祸。弟弟不解，问他为何如此悲观。窦居解释道，我拜见令尹时，他询问储蓄物资的情况，眼神宛如饥饿的豺狼。楚国若持续这般情形，灭亡在即。他提到昔日的名臣子文3次放弃令尹之位，却从未积累财物，因为他心怀百姓。成王每次给他封赏，子文都婉拒，直到成王不再提起，才返回原职。旁人问他为何逃避富贵，子文回答，从政者的职责是保护百姓，百姓贫困，而我追求富有，这不是离死亡更近了吗？我是在逃避死亡，不是逃避富有。因此，在庄王的统治时期，若敖氏被灭族，唯独子文的后代依然在世，并成为楚国的良臣，因为他懂得体恤百姓，而非追求个人富有。而如今，令尹子长身为高官，不仅无善行口碑，四处筑墙，封锁疆界，人民饥饿不堪，却仍不顾百姓死活，只知贪财无度，这无疑是在聚集民怨。财富越多，怨恨越深，若不招致灭亡，又会带来什么呢？窦居深谙天意，果然1年后，白驹之战爆发，子长逃至郑国，昭王逃至隋国。当国君只顾自身利益，无视天下安危，无仁无德，则离败亡不远了。当德行尽失，天意便会收回赐予的福分，国运衰退之势便不可逆转。子长的所作所为，正是灭亡的前兆，而窦居看透了这一点，所以提前预见了结局。古人有云，邦有道则先，邦无道则隐。当一国之君勤修德行，政治清明，祥瑞之兆自会出现。皇帝在位时，凤凰来朝，西周时期有凤鸣岐山，上行下效，百姓德行义良，国泰民安。然而，若君臣失德，则天灾人祸随之而来，民心动荡，群魔乱舞。子且以子文为例，提醒后人一个重要的道理：勤修德行，回归人性之本，方能安身立命。自古以来，这才是人生唯一的正道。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还没有订阅这个频道的，请点击下方的订阅按钮，在评论区留言一句接财守财，与我建立连结，随缘加入。
共修福报，随喜转发，功德无量。